随着经济援助措施结束，如今许多国人的财务再次陷困，在缺乏额外财务支援下，有41%的大马人感叹无财可理，债务问题的攀升也影响了人们的储蓄能力。根据美国信安金融集团的调查，85%民众面对生活负担加重的考验，49%面对债务问题增加的情况。根据报告，只有33%人增加储蓄，55%人则是储蓄减少。另外，更多人觉得和疫情前相比更难获得贷款或信贷。大多数接受调查的国人在某种程度上对当前的经济前景和现状持悲观态度。